妆刷一周不清洗啊，竟然可以脏到这种程度，这谁还敢直接上脸啊？可别再以为手洗的刷子干净了啊，我再往这个化妆刷自动洗衣机里一放。你们自己看这脏的，这得有多少细菌啊！这要是每天拿个脏刷子上脸，这包包痒痒的，不知道你脸上才怪嘞。所以啊，这个能解放咱们双手的全自动化妆刷清洗剂啊，一定得安排上。你看它这个蜂窝口啊，大到腮红刷，小到细节刷，它都能给你塞得稳稳当当的。再往水里放点自带的清洗剂啊、卸妆水啥的，然后把刷子放进去，按下开关，它就可以自动清洗了。关键是呢，它还是这种轻柔模式，也不会损伤咱们的刷毛，就不像是这个手搓的，你看掉毛就算了，还洗得我满手都是的，晾不干就算了，长毛发霉的。而且洗完之后呢，咱们直接用清水这么一冲，你看它就干净了。洗完的刷子呢，自动晾干后还能当一个收纳桶，随用随取，真的不要太方便了。哪怕是这种已经包浆了的粉扑啊，咱们直接丢进去给它洗一洗，你看。洗完之后啊，就直接还你个新粉扑子。反正咱们女生上脸的东西呢，真的得清洁到位了。就这个化妆刷清洗器啊，爱化妆的姐妹真的可以备一个。